下一步，下一步更简单。这个我经常换的，差不多5000公里我就要换，其实最好是3000。它这种是有2款的，一种是白色那个透气量会比较好，但是这个它密度会比较高一点，然后它有除臭的功能，所以我用这个。然后怎么弄呢？到这边，因为我是香港车，所以是叫什么右驾，打开。乱七八糟的东西。哎呀，我今天第一次才发现这里有个袋子。好吧，怎么弄呢？这里有个扣，还有这边有个扣，要往前面推，然后往前面推，然后把它掰一下。就这样掰出来，不知道有没有拍到。哇，它本来是这样扣住的，这样。好，下一个。哦，这样就可以脱下来了。下一步，把里面这个盖打开。侧吸吗？不是有侧吸吗？这个地方，好，掰一下，出来。这个箭嘴的地方抽出来。然后这个往左边、往右边拉近，再从这个口再拉出来。等一下，看，这是5000公里没换的。最近这个空调很臭，不是臭，是空气很闷，好像透不过去。然后那个空调那个冷气没怎么冷，很低，冷气不够。先换掉再讲。然后这个呢，要注意的是，这里有个箭嘴，这个箭嘴刚才那个标志全部是往上的，所以一定要往上装，这样就不行，是这个方向。好，再来，这个小小的挺好啊，这样放进去，往左边推过去，扣住了一个。再来，箭嘴往上，哦，2个搞定，箭嘴往上，再来是盖子，对，盖子，这边扣住。哇，有这个灯比之前好弄很多。好，搞定了。就把这个推进去。
好，搞定了。然后这个是之前山狗买的，买山狗买。以前我是用山狗来去做那个车 cam 的，但是因为我是在香港夏天非常热，山狗的电池受不了车里面的热度，所以电池爆了，就是膨胀所以后来我换车 cam 是换这种的这种小型的，里面好像没有电池的那一种，也没有那个屏幕，那这样它温度就可以低下来。因为基本上我是停在车就是室外的，会晒太阳中午。好吧，再简单整理一下。到这里呢，可以有些湿布在这里跟大家讲一下为什么我就会放湿布在这里，因为我是一个很懒洗车的。如果大家有新车的话，可以给大家讲一下我这个懒人是怎么弄的首先，新车买回来最好是去把车全部洗干净，然后打蜡，打3层蜡，就是弄得车很干净。很干净了之后呢，就在最表层涂一层叫做什么？叫做镀金。镀金是什么东西呢？我这里应该还有一瓶，剩下来的。我用的是这种，好像是这瓶吧，好像不是这瓶吧。好像不讲反正就是我是用这个牌子的，但是它是用来镀金是这个是喷雾的，什么石精结晶层它用途是它有一瓶东西，把它喷在，它会赠送一块布上去，喷在布上去，首先洗干净了，然后铺上去了以后呢，就这样擦，就在表面是涂，就是弄一层薄膜，然后我把所有的地方，包括玻璃，全部都弄，这些甚至这些胶边，我全部都有弄的，除了这个倒视镜没有弄，全部都弄。为什么呢？弄完了之后，它会有一个结晶层在表层。它很好的地方是说，我洗车或者就是插花什么的，我就可以在表面它那个石晶层那里随便打磨一下，或者抛光一下就可以，就不会弄到漆身里面。我现在这辆车已经是第5年，就新车买回来第5年，基本上我现在已经差不多4个月没洗车了。那只要就简单擦一下呢，它就可以很干净的。特别为什么我是一直站在这里呢？大家看到这个它表面有那个结晶层，这个结晶层它很好的地方是说，它那个如果有太阳经常晒的话，一般这种地方呢都会发黄。看我们这边这个车，这个是邻居的车，就会看这种发黄的。但是呢，你只要涂了这个层5年，在夏天日晒，不管怎么样，它还是可以保持一个很亮的。所以还是建议新车洗干净，打蜡，涂结晶层1次，那以后呢就简单洗车就可以了，冲拿块布抹一抹。有时候我下雨的时候，等下雨完了，然后还有车身还湿湿的，那我就
找一块布抹一下就行了。所以我是超级懒的，下面这些层只要简单擦干净了以后，它是很亮的，超简单。懒人量车法，好吧，我们还有下一个项目。